这节呢，我们看一下如何添加额外的环境音和效果音，去强化我们整体的编辑和剪辑。所以在音频编辑的时候，这边对应打开练习是 cc-3 这个文件。那么在练习中，我们可以呢去找到这个文件，直接进行加载。其实，在整个片段中，说到环境音的话，比如说我们看到我们目前这个片段，我们是在室内进行拍摄，但是拍摄的时候基本上都是静音的状态，没有过多的环境音，也没有过多嘈杂的声音。可能说摄像机呢会采集一些门外的一些环境音，但是也是非常的小，所以说缺少人群的声音，缺少一些比较物理真实的声音。我们需要呢去把这些环境音，包括这些门开启关闭的声音加入到我们这个音频中。其实凹多比呢默认提供了很多额外的一些素材，比如说在我们这个 Audition 中可以参考一下我们下载的地址，提供了很多音频效果，包括呢音乐循环的一些节奏性的效果。那么当我们进入到音效中，可以看一下在这个下载列表中，那么提供了非常多非常有趣的音效，而且呢都是 WAV， 品质呢是非常高的，我们可以呢去尝试下载一下。那么这边作为演示，我们这个环境1、环境2，包括下边我们用到的房屋的声音，我们这边都可以呢去尝试把它下载到自己的本地计算机中。所以作为我们这套课程的演示，这边我们下载的3个文件，那么3个文件呢，我们去将它解压缩一下。所以文件呢还是比较大的，将近了 2.64GB， 并且呢都是 WAV， 这边我们就快速解压一下。然后回到 Audition 中，我们来看一下在片段中所缺少的声音。我们希望呢通过这些第三方的音源去让这个感觉听起来更舒适，立体声呢听起来更强一点。所以这边我们只有一个音效的声道，也就是我们看到这边的 FX1， 音频呢只有一段，所以这边我们在上面选择我们的轨道，去多插一些轨道，我们再加一个 FX2， 那么这个是音效轨道2，继续呢再去加一个，这个呢我们加为 FX3， 所以多加了2个轨道，你就可以在上边呢去加入更多的音频。稍微再缩小一下我们的视图。那么刚刚我们也是试听了一下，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片段。我们可以听到呢有一些环境的声音，但是它的环境音呢并不是说特别的完全，而且我们也看到中间呢会有断断续续的。那么刚刚在官网获取的环境音就可以起到很好的弥补，所以这边我们就用到媒体浏览器下载的环境音全部在这边，所以我们可以任意点击某一个，然后试听一下。音源呢是非常多的，我们都可以去听一下。所以作为演示，也要根据我们自己所需要的这个视频，包括环境去选择。所以这边作为演示，我们就选择第一个，将它拖动到 FX2， 并且我们也看到它的长度是比较长的。我们整个片段是用不到这么多的，所以可以把它拖动缩短一点，达到最大长度即可。然后这边是我们的 FX2， 那不要忘记我们这个音效最终都是放在我们这个单独的控制轨道。所以 FX 都放在 FX 中，这个是一个习惯性的问题。同样 FX3 呢也是相同的设定，我们将这个 Master 主轨道切换到我们下边 FX， 所以在控制的时候，你可以用 FX 控制上边所有的这些 FX 轨道。那么这边我们先听一下添加之后的这个效果。可能声音呢稍微有点略高，那这边我们就可以把它的轨道放大一点，在上边去找到它的音量调整。如果你觉得分辨率不够的话，你可以按下波浪键，进一步呢去把你的轨道放大，这样呢你可以看到更大的一些设置。然后如果你没有看到这个音量控制的话，
视图中呢都会有这3个选项的切换，我们这边只显示音量，所以你觉得音量高，在这边呢去把它拖动降低一点，比如说降低12个，或者说降低16个，这样呢它的音源会更低，更好的去混合。所以这边我们不是独奏，而是说完整的去混合。当然16可能说有点过于偏低，这边我们再加大一点。尝试呢把这个声音呢去加入、去混合进来。I'm not sure. 然后这个是环境1，然后我们这边呢再去加一些效果。这个是 FX2，我们去加一点声音，更好的去混合了一下环境中的声音。然后我们在 FX3 中，那我们可以说再去找一些交通的声音。我们也看到人物呢在开门的一瞬间，肯定会听到外边更大的一些交通声音。但是我们只听到了环境音，并没有听到交通的声音。所以在刚刚我们下载的练习，在这个官网提供的素材包中，可以呢去查找一些交通音去听一下。那么这边我们就选择这个音频来听一下。那么这个汽车开过的声音还是非常不错的，我们将它放在音频中，并且我们要找一下这个位置，因为你在放置环境音的时候要看一下视频大概开门之后的这一段空间。也就是大概从这个位置开始，所以我们可以说把这个视图呢再放大一点，左边可以稍微的移动一下，但是达到了最大的长度，我们可以将它去拖动缩短一点。对齐一下我们这个标记的位置。那注意在选择的时候一定要点击相应的正确音频才可以拖动。可能声音呢有点过于偏晚，我们再让它近一点。所以听起来更加的真实，但是声音呢有点偏高，所以这边还是把这个轨道拉大一点，找到中间的音量控制。同时如果你没有看到的话，一定要在这边去显示一下，然后找到它的这个点。同时我们还是呢多余的地方基本上是不需要的，所以将它缩短一点。我们也可以说整体呢去把它全部呢追加进来，然后把音量降低，只是说保留一些这种真实的物理声音。所以这个位置我们自己去把控，可以稍微的再加一点点的偏移，一点点的移动，再去裁剪一下整体的这个音源出现的位置和大小。这是我们再次呢添加了一个特效音，当然作为我们这个背景音乐，或者说背景的音效1，这边我们把静音关掉，将它开启一下。其实我们在做的时候呢，也要注意我们这个音源，因为后边呢人物开始对白的时候，你不可能说这个音频，我们听一下。这个人物环境、人物嘈杂的吵闹声，不可能说继续呢特别的大，所以作为这一段添加的环境音。其实当2个人物在交谈的时候，我们可以去做一些淡化的操作，让声音呢逐渐变低。所以这边我们是音量调整，可以在我们这个视图中去把我们这个剪辑效果，将这个轨道开启，其他的2个呢隐藏一下。放大一下视图，所以操作非常简单，只需要呢找到中间的这个点。那么这里呢依然是我们这个声音，而不是说下边我们说的这个效果。所以在基础的地方呢，这些功能我们都做过非常详细的演示。作为我们这个专题课程，在这边我们看到用音量去控制它的颜色呢是黄色的，所以我们可以去加一些点击，然后去拖动。当这个人物呢在进行交谈的时候，我们这边会逐渐的去把它的声音有一个平滑的过渡，去降低，这个环境音也会随之降低。所以去掉独奏显示，我们来听一下。
Susan. Oh, Joe, hi there. I can't believe I ran into you here. Please sit. So, did you hear? I'm not sure. It's official. I got the news. Oh, Joe, wow. So, yeah, I just wanted you to... 所以这个大小的控制呢，我们可以一边听一边去调，直到自己呢认为自己需要多少，数量呢需要多少，然后这边呢就停在这个位置。Susan. Oh, Joe, hi there. 所以这次调整之后，我们听起来这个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这个都是我们对环境音的控制。那么除了环境音之外，我们呢还会有一些音效或者是物理方面的一些声音。其实作为这个练习的话，你可以继续呢在这个基础上去做。如果你没做到这个程度的话，可以呢再打开我们 CC-4 这个文件。所以这边这个演示，我们就继续呢开始去追加环境音，去追加更多的音效。所以我们在这个轨道中，通过我们的多轨继续呢去插一个轨道。那么这个我们叫做 FX4， 你也可以按照你自己的习惯去做一些重命名的操作。所以暂时缩小一下，我们只把 FX4 放大一点。那么人物在开门的时候，我们除了听到外边交通的声音之外，我们还想到再听到一些开门的声音。所以这边我们在素材中下载的这个声音，我们来听一下。那么关于这个室内的音效，奥多比呢也是提供了非常多。那么这个是扫地的声音。非常有趣的音效，完全的可以用于我们各种音效的剪辑中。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关于门方面的声音。这个是敲门的声音，我们需要呢去找一个开门的声音。这个声音呢有点过于吵闹。这个音效呢是完全可以用的，但是声音呢也是呢有点过于偏长，我们再寻找一个，我们就选择这个音频。非常不错的声音，那么有开有关，将它呢拖动到我们这个 FX4 中。其实在用的时候，我们还是呢去找一下位置，看一下开门的位置。大概在这个位置，然后这个音效我们也要去匹配一下。所以你可以点击一下 S， 然后这边看一下位置，大概是在第8帧的位置。那非常的明显，我们把这个声音缩短一点，放在这里匹配一下这个位置。可以用剃刀将它切开，后边还有一个关门的声音。所以切开之后，我们先看一下大致的画面，位置匹配的还是非常不错。在这个门快闭合的时候，我们把后边关门的声音将它呢也放在其中，大概是在这个位置。所以这个是一个不断尝试的过程。关掉独奏，整体来听一下。听起来还是比较的自然，但是声音呢有点过高，适当的降低一点。降低多少就看我们自己呢对这个环境音的把控。所以整体我们在加音源的时候，要不断的去分层，不断的去听，去测试，包括呢对这个关键帧的控制，还有这个音频的控制，都要不断的去尝试。
最终呢才能更好的去把这个声音过渡将它呢去体现出来。所以这个是我们添加背景中的一些环境音加上一些音效的手法。